台中市雾峰附近一个高尔夫的球场的草坡啊，发现一个尸体，规身躯烂了了，剩骨头，去互民众闻到臭风去报警才发现，这死亡时间差不多1个月尾啊。这死者阿妈棍甲骹肉有塞啊白条的痕啊，这应该是一件杀人弃尸的命案。警方追查动作真紧，半暝啊就伫咧龙井抓到一个嫌犯啊。穿规身躯乌，各地帽仔甲喙暗，四界查看。会这么细致，就是因为伊牵涉到命案，敢若是因为济无救婚，将人抬死了后，尸体等伫咧山区。我平时也晒的，无看到看嘛，做一家。行过来电坡红色线边啊，一个查甫人昨日伫一个草坡发现一粒头，想起着迄当阵的画面，是骹手啊被拖。探头看嘛，就直接头壳里啊尔，无肉啦，无半身肉啦，就是骨头尔啦，看头壳尔啦。西落的农民昨日伫台中的雾峰一个高尔夫球场附近的草坡发现尸体，尸体烂到真严重，敢若剩骨头尔，骹甲颔骨仔也有互锁啊白条咧。看这个细边，死亡的时间上无超过1个月。淡哇，伊个人的失水渗菌，还有味啊，还有一寡味啊。应该无闻到。农民讲，刚开始闻到臭味，佮了证是动物，想袂到竟然是人。这个案件疑点真多，警方也唔敢大意。本案初步勘查已有他杀之嫌，经本分局组成专案小组追查，经抽丝剥茧锁定犯嫌，并持拘票查缉到案。全案目前尚在侦办中。怀疑死者可能红抬死了后，尸体全红等伫咧偏僻山区产业道路。是讲现怎下警伫遮等尸体，也有真正的死因，拢个需要进一步调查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